好，那也很谢谢哈，有这个机会把我退休以后哈，3年的一些业绩啦哈整理一下。我想先跟大家说2件事哈。第一个，为什么我时间一到就结束我的教学工作哈？我想可能有3个理由啦哈。第一个是很现实的哈，我退休前哦，那个5年吧，太忙到整天赚不起了，我会觉得我不要这样，可是又没办法哈，所以就必须有所取舍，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哈，我的教学上的成就大幅降低。我算是一个还相当习惯教学哈，对同学有很大热情的人，可是，在后面几年哦，教学成就真的是大幅降低啊。大幅降低到我就觉得我还是要花这些时间在一个课程上面，我就觉得我如果还有选择，应该把这些力气、这些热情去做别的事情。那我想过好几次，不全然是我个人教学不好的问题，而是整个台湾的大学啊，高等教育发生了结构性的变化，所以我面对的学生面对的整个学习环境改变了哈。那我想这是第二个哈。那第3个就是说，不好意思哈，我必须说一件事哈。我觉得我个人的个性吧，个人的一个调性哈，跟我服务的学校总是觉得不太合。还是这是实在话，我不好意思哈，我其实是一个很不喜欢当老师的人。可是我不能讲不幸啊，我不巧的哈，当了老师的老师20几年啊，我真的不喜欢当老师，我真的不喜欢当老师，我不喜欢为人师表，我真的是最不喜欢做这件事，可是我就做了这件事，所以当有时间到的时候，我就决定我不要当老师了哈。我想这是我结束教学工作的重要的一个三个理由啊。可是我必须沟通跟我家里沟通，然后取得大家的理解哈，可是我觉得到现在哈，包括我太太都不太能够理解我，因为我并没有退休，我真的没有退休，完全没有退休。可是大家都觉得我退休了，我忽然觉得我不知道用什么名词来形容我的怎么讲？我的想法哈，我找过一个最精准的名词，叫做结束教学工作，这是我事实上的事哈。可是大家还是不懂那是什么。后来我想那就算了哈，反正就是这样哈。好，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3年来哈做什么，其实就是这2件事，我觉得我还在发展，我还没到达我的巅峰，没有，我也不晓得我的巅峰在哪里。我觉得我愿意再往上走，就像爬山一样，我爬过一个山头，前面居然还有个山头，继续走吧，这是我的感觉，我大概是这样的哈。然后我很清楚，我看到小朋友。你们如果觉得不好听，你们就跑去玩，没关系。看到小朋友，看到各位哦，都觉得哦，人生是阶段嘛，一个阶段真的是不一样。我现在就享受我现在这个阶段，我享受我这个阶段。然后，所以我想哈，那一年哈，我结束教学工作哈。然后我开始展开，其实我差不多花了1年哦，调试我自己哦，那个不是一下就会的哦。当你哦不用出门上班的时候，那感觉不一样哦。你必须对自己有很好的调整，否则哦，你不用出门去上班哦，整个人的生活节奏哦，你真的要调过来，否则哦，不好意思，我说我太太好了，我太太后来也被我说服了，她也结束她的教学工作，她正式退休了，所以我跟你讲哦，她真是有点慌了。有一点慌了，忽然没事做了那种感觉，你知道？所以他必须很努力去找事做。可是对我来讲，完全不是这样的。那我想，我就是开始在找，那我再来哦，我还可以工作。我本来告诉我自己哦，大概做到65岁。其实我现在完全改变我这个想法，完全改变我这个想法，我就一直做。我觉得工作对我来讲不是工作，工作对我来讲是让自己有一个价值感嘛，然后有一个让自己在动，还有对社会吧。有一些热情吧，有一些关注，有一些奉献，这样的一种感觉存在，我觉得那个对自己哦是有很大的帮助哦。所以我现在其实不觉得我必须结束我的工作哦，我开始放弃这个想法哦。那我觉得这是我的心情啊哈。跟问一下，现在超过60岁了？不好意思哈，我是刚刚好满，我可以离开学校的时候我就离开了。
我可以我的年资可以领月退的时候我就结束了，所以我现在才57、8岁而已，哎，对。53岁，哎，54岁离开。因为每天都要办入3证啊。人家连生日都讲出来了1月16吧。答对哦。所以哈，我给我自己一个简单的要求了哈，我每年参加国内的一次研讨会，然后参加国际的一次研讨会，大概就是这样国际的一次研讨会，然后我其实到离开学校前几年，我开始有了一个蛮大的变化，就是我开始用英文写作，就我后来其实越来越多的东西用英文写，可是对我来讲非常的吃力。可是我觉得就算是一个学习吧所以就开始这样。所以我国内研讨会我每年都参加那这个跟以前不一样，是以前是一个功课，以前是一个我在这一行必须交的业绩。现在对我来讲就是我自己的一个怎么讲挑战吧，或者给自己的一个尝试吧大概是这样。那当然有一些改变有一些重点改变然后国际研讨会魁北克一次了台湾又有一次了然后智利有一次了，然后Osaka 这一次不好意思今年的我后来决定放弃掉，因为我觉得我赶不出来一篇够好的东西，所以在上礼拜吧，我放弃掉，在1个月前写信说，很抱歉没办法参加，然后12月也有一次在澳洲的我本来也要去了，我现在决定放弃，所以我今年就放弃掉，因为我觉得我弄不好，然后现在没有任何我需要在这一行要有业绩的那种压力所以我觉得我不必那么的勉强自己所以我今年就没有去国际研讨会了本来答应2个那我去国际研讨会本来是挑地点我挑哪个地方好玩我就去，可是有些地方就是真是我想去，可是那个研讨会就是我怎么样都搭起来都很奇怪。我最想去的今年一个是伊斯坦堡，土耳其那个伊斯坦堡，它是欧洲考古学年会，我妈我怎么样我也跟他不相干。然后另外一个我想去的我生出文章来在巴塞隆纳有个国际研讨会叫做那个叫什么 Foodscape 食物地景这种翻译吧他谈一个饮食文化的一个研讨会，好有趣巴塞隆纳，我真想去，可是我觉得我生不出文章来，我从来没做这方面的研究后来就放弃掉了然后出版我的出版，那出版也2篇还不错一个是要我做吗？没关系啦一个是兰屿的然后一个是后山还有一篇是台湾东部的边陲化的这些研究了所以我大概有维持每年有一个出版了被人邀请，所以可能而且一个大学的教科书里面的一章那我谈的是国家内部的4区域的发展，区域不平等的问题然后其实我后来就一直邀请一些国外的学者来台湾也算是一些交流一些贡献。那今年也有一个那我在学术上其实有一些改变那么以前我事实上受限很大因为教学占掉我真的认真算过我1个礼拜7天教学校的工作占掉有33个工作天，整3个工作天。那我现在把这3个工作天抽出来我至少可以有个假日休息一下。然后我工作跟以前不一样，是我可以选择。那有些我不想去的，我不要的，我就没有很大的压力所以我觉得我这一个部分虽然工作还是一样，可是心情不一样那我觉得我试着做一些新的尝试那2个部分是我这几年比较大的一个尝试一个就是我发展的一个社会创新社会创新的研究议题，那这个在台湾会慢慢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学术上的议题那我把它连接到地方发展其实我现在在做一个研究跑了1年多我做东部台湾东部的一些带有创新性的一些个案的一些调查跟分析那我很幸运的有一个基金会
支持我在做这个个案，所以我想找一些丰富自己又跟着在地又有一些突破的一些个案的一些个案的一个分析那这个是我现在很重要的一个学术上的问题就是其实社会的创新会带来地方的发展这个是很重要的，以前都不这么想，以前都是国家政策来决定地方要怎么发展第二部分是在前几年发展出来的一个想法，所以这次那个太阳花学运其实我有很深刻的感觉我第一个察觉到它是一个世代的议题因为我忽然发觉到我这个世代在人类历史上都不多战后婴儿潮的这个世代真的不多，我们真的是一个超完美的世代超完美，我们没有战争，我们没有战争经验，然后我们前面那个世代我的老师那一辈，他们开创性比较强，到了我们这个世代是把所有东西建制完成，包括学术上，包括我们现在其实很享用的建考这个制度，各种制度都在我们手里大力完成，但是我们也太优秀了，所以对下一代不放手，或者说有一些怎么讲吧总而言之，让下一代备受很大的压力所以我觉得后来的问题会出现在世代之间对未来的一个想象，或者对自己权利的掌握的一个冲突那其实我想发展这一方面的研究但是还没有好好构思好再来就是学术服务那比以前少的就是国科会那个系统大致上后来就不找我。刚开始离开学校的时候，他还会丢一些有的没的来审查，后来就比较少。那我自己也正好因为要跟大家分享，我自己把它整理一下这个就是我巴拉学术的一些审查这一些期刊的啦升等的啦各式各样的这个多了以前有一些事情我大概不会去做，因为转不过来，也不可能。那自从离开学校以后，我觉得我多了一点点时间那我愿意做一些事情，然后我后来也不会去申请国科会计划了，所以我开始做这些等于是地方政府委托的一些计划。那有些东西其实我本来完全没有碰到那就跑来了就做看人权那个计划那今年我们继续做那第二个就是台东旧街的一个计划，做了第3年那其实还蛮有成就感的因为其实开始怎么做并不清楚，然后慢慢去发展它，然后县政府也很支持所以其实我的心情是，我不是帮政府做计划，我是跟政府一起为这个我所生活的这个台东这个小城市做一些东西县政府也认同这个想法，所以是一起做所以我不是我自己心情上完全没有一个厂商我是厂商那种感觉那当然也有做一些其他的计划那我想这个是因为离开，所以我可以做。那很偶然的就跑出来这个东西台东大学居然回来找我请我帮台东大学做校史好好笑果然是笑然后他们就跟我讲，我就觉得这做这个东西没人看，就是整理文献嘛巴拉然后我想，那我就跟他们沟通，可不可以加一些别的东西啦第一个故事访谈这些所以我这个计划访谈2位前任的校长，然后几位校友，然后办了校友座谈会，然后退休的教授、教职员的座谈会也做一些访谈，总之是让整个计划多一点故事性。做完了以后，他们居然又找我继续说，他们今年整个学校又搬到他们派谁？应该是我们了整个学校搬到日本去了所以他们要办一个大的活动，然后希望有一个纪录片，然后就希望我把去年做的东西拍成一个纪录片，所以我想把各位也放入镜头里面啦。就是有一些离开学校的这个校友们其实还有一些连续聚会，甚至于返回学校的这些影像还有这些剪辑这些故事啦那当然时间有压力，所以这个在以前不可能不可能我扣零不可能的事啦。那我觉得虽然我在这个学校服务25年，我心里总是有几分歉意啦因为学校找我当行政，我应该不要。我我不要当行政，我真的不想，那总觉得对学校没有回馈，所以后来当它变成大学，要变成大学的时候，我就愿意跳出来帮忙成立一个区域政策所。那后来就如愿了可是总觉得如果有机会，或许还可以贡献一些吧，所以他们找我当这个
做这个计划的时候，我其实还蛮觉得应该做一点回馈了哈。等一下这个哈，还有这个啦哈，就是超和基金会哦，那做了几个计划，还有小鹰基金会，那刚才提到就是小鹰基金会哈，跟足以超越。选举到了哈，实在不好意思，也不应该说些什么哈。不过我真的是唯一哈，亲身接触小英呐哈，几次以后我还觉得他还蛮值得信赖的一个人。不好意思哈，我没有在拉票或干嘛哈，但是就是亲身接触以后的一些感觉了哈。那做了2个计划哈，一个是就是我刚才说的哈，我在东部找，现在找了15个个案。各式各样的个案，包括新移民的，包括原住民教育的，还有包括一些农业的市集的或者农业的一些不同的发展模式的，还有包括部落发展的等等之类的哈。那你拿上一页，100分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哈，这个是跟那个郑汉维校长做的一个计划哈。然后他觉得要解决学校里面原住民学习的问题哈，在学校里无法解决，学校里再投资再多的资本经费跟人力都是事倍功半哈，要的话就是整个部落一起来，部落的家庭、部落家长哈站起来了，学校问题就解决一半了，这是他很简单的想法，他会觉得是这样没错的哈。要怎么做呢？就是这个按来试着了哈。演讲就是有人找我就讲了哈。那其实大致上基本上有一些就是东部的啦哈，那有一些是一些比较新的。那这几次比较愿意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社会创新我觉得它是一个台湾未来很重要，未来3、5年之内很重要的一个新的议题不只是学术议题，而是我们在社会上必须面对的议题像前几次我开始意识到也开始去说了我们在台湾东部提供就业机会，把工厂搬过去啦，把旅馆盖出来啦，或者什么提供就业机会，不如提供青年的创业机会。创业机会在东部它能够怎么讲被成立的机会跟条件远远比我们提供就业机会还有可能这是我目前的一个想法跟说法所以社会创新在东部来讲它跟在台北不一样，很不一样那怎么去思考东部的社会创新青年创业这些问题我会觉得它很重要好了，那以前如果我还在学校，我绝对不会做这件事离开学校刚好这件事跑出来了挣扎了一阵子，后来决定就给他下去那个叫花东条例，框了一个经费，花东基金，然后400亿，他在10年之内用掉400亿，所以呢，中央就是基建会，现在国发会，地方就2个县政府开始在想怎么分这个钱，怎么花这个钱，然后花莲的朋友就有一次碰到我，就聊起来，大家就觉得不对。不对，钱不应该给2个县政府分光了，或者他们怎么花，跟中央瞧好就怎么样。可是要怎么办呢？花莲那边脑袋想的就是要去监督，然后这个花莲县长不分要这个不行，要这个不行，要这个不行。然后我就跟花莲的朋友说，我们是不是提一些我们的想法、我们的选项，然后给中央、给地方政府，我们要什么？我们除了打叉以外，我们还可以提一些想法、一些选项，所以我们就讨论半天，成立这样一个东西，叫做2022花东愿景公民论坛就是10年400亿，在2022年花完的时候，我们希望东部变成什么样？那这个400亿不是特效药400亿下来，东部问题就能解决？当然不是，钱要花在哪里呢？大家一起来想嘛，大家一起来谈，所以我们成立这个论坛成立这个论坛。这个在全台其实也不多，台北也没这样的论坛，高雄也没这样的论坛。什么论坛呢？其实这个是台湾很少见的一件事情钱放在那里呢，开始要讲怎么花钱。以前就是我有计划去中央政府找吧，去争取吧，可是这个是颠倒的一件事。那个离岛基金也是这样，离岛基金钱花好了，所以呢，那个中央政府头痛死了，每年为了花那个钱就想尽办法花吧，所以离岛基金是一个很不好的模式。那我们花东基金希望不要这样，所以希望有一个比较好的过程，去思考什么是东部要的400亿要怎么花，那我们
办了几次。再接一个对我们组了我是台东论坛的召集人，然后花莲有个花莲论坛的召集人是一个东华大学老师，然后我们陆续讨论，慢慢想出一些不错的想法哈。而且呢，花东条例有一个以前没有过的东西，以前他没有过的一个机制叫做民间提案，就是民间可以提案，然后进入那个国发会的讨论，然后成了以后它就变成政府的政策。从来没做过这种事，这一次呢第一次，那我们试了一个民间提案成立了，所以它变成一个政府的政策，然后框钱来用，来这个叫做一个推动花东的合作事业的一个提案，第二个是有点意外台东有个旧村烟树在成品旁边，九号路旁边，在那个转角。我们把它叫洞走，然后呢，它有一天就要被拆了，然后它会改成一个10层楼的 BOT 出去了10层楼的那个大旅馆，然后就有一些朋友来找我说，怎么会有这样的事呢？我们是不是要怎样一下？所以就办了一个论坛，非常的轰动，有一些人就跳出来了，决定要对政府开战，开战。可是呢，县政府就说，这个是2年前就开始啦，1年前也跟大家说啦，你们都没意见，现在签了约了，巴拉巴拉都好了，你们才跳出来，我没办法啦。这个时候就有一些人觉得不行，无论人家挡掉，不让他拆。我跟另外一些朋友觉得说，那这是一个教训，因为我们生活在这个城市，对这个城市的一个关注也是不够的。2年来的事情我们并没有去留意，今天要发生了，围起来要拆了，我们才开始跳出来。所以我们觉得我们对这个城市其实关心不够，关注不够，所以当我们要行动的时候，其实都慢拍了。那如果所有的事情都是这样的话，那个社会成本太高，所以我们决定有一个很奇怪的一个团体来认识我们的城市认识我们城市，这是一个虚拟的团体办的一些活动。那主要就是认识一个叫做李阿姨的建筑师跟那个洞洞馆建筑师，还有他在城市里的其他作品他是一个战后一个现代主义的作品的一个先锋我们就在他的县议会还有一些地方办一些活动，包括这些活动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让我们的生活在台东的人在自己生活的空间有一个敏感有一个关注，有一个认识大概是这样。那这个活动其实没有钱，也没有人其实推动起来蛮吃力的。那导致跟县政府做那个保商小旅行做得还不错，因为它毕竟有一笔经费，所以那个导致带起了不少的一个怎么讲，大家的一种认同那今天有个台湾设计展在台东开幕所以有空可以去台湾设计展在台东。然后今天下午有巴拉4、5个系列的一个分享主要都是各种艺术家，其中有一个是台东县政府的文化处的处长，他跟大家分享的主题竟然是保商小旅行，就是我们做的那个计划所以可见这样的一个计划其实值得介绍给这个大概几百位会到台东来的台湾设计展的这些设计师们还有设计学系的这些同学们去认识再来就是这些算是服务性的社会服务性的，还有一些比较不是学术性的一些审查就借着这一次分享把它整理了一下，还有这些访视要花那个10年400亿县政府花了500万。找了一个团队做了第1期4年计划，然后现在呢又花了500万，找了同样一个团队第二期的4年计划，我那个团队就把我请去了就参与他们的计划，所以我有2种身份一个是县政府委托的那个中国发展计划的协同主持人，第二个我还是民间的一个召集人所以应该还好，因为后来我会觉得这个角色其实并不会混淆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我一开始要结束我的教学工作，最想做的一件事是我每年到全世界找一个城市，就在那个城市住下来，生活1个月。这是我最想做的事。可是呢，我第1年我不敢，知道我居然会有不敢的事，因为我不晓得我的收入会不会怎么样。因为我领月退，
其实我的收入没有大家想的那么多哦，其实并没有，真的没那么多。我的收入大概60%到70%不到，就是我原来薪水不到70%。那个忽然短缺哈，然后我也不晓得我以前有一些外快啊，我不晓得我没有教授这个身份以后，我的外快会增加还是会减少？不好意思哈，正确答案是哈，没有减少哎，真的没有减少，没有减少哎，但是这是外快，它就是外快哈，所以我第一年不敢，第一年不敢，然后到了第2年我才认真想，我已经排好了我要去哪几个城市了，1、2、3、4我都排了，每年去一个城市住1个月，我要当市民哦，我不要当游客，我在那个城市住1个月，住1个月，我第一个想去的是那个伊斯坦堡。土耳其那个伊斯坦堡哈，然后第2个想去的是那个西班牙最南边，还有北非最北边的那个地方，安达卢西亚那个地方哈，第2个想去的，反正我就挑那些哦。第3个想去的是南美洲的那个那个布宜诺斯艾利斯等等之类的他到现在都还没去，真是的哦。但是也有去一些地方玩一玩了哈。智利是因为研讨会了哈。还有那个2013的去那个大阪的那个研讨会哈，也就顺便了哈，顺便，所以其实我现在就开始因为研讨会举办的地点我在挑哦，每年挑一个地方，因为研讨会就顺便去那边玩一玩嘛哈。那我想跟大家分享哈，3年来哈，其实我觉得哈，虽然现在很少爬山哈，我决定开始以后回来去爬山哦，可是爬山的方式可能会不一样，不仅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哈。我觉得哈，我觉得我比较在意的是不全然是我是不是达到那个目标哈，而是有个目标哈，有个目标我就会比较很稳健的去走它，然后这个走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享受啦。像我们爬山看那个山顶在那边嘛，我觉得那个就是一个享受啊，就是一个享受。当然到了山顶啊，哇，真好棒。招商哈，可是我觉得那个过程哦，那过程跟结果，在我的了解里面，它其实是一样重要的啦哈。然后第2个就是，我觉得我调我的步伐，以前很难，在学校很难，你很难照你的步伐。事情就是你不找设计师会找你啊，巴拉巴拉就一直跑过来，在那边转哦，很多事情都是一种穷于应付那种交差的感觉哦，我自己其实不喜欢不喜欢那种感觉，可是没办法。你要知道那种在学校那种焦虑感很强啊，因为自己看到一些不错的问题，还有我自己库存很多半成品没办法出货呢，没时间，所以我自己会有焦虑感。那现在就比较好一点，至少我不必再迁就一些东西了哈。那第3个就是身心健康哈，刚才那个阿春跟我讲了，光话讲一堆哈，我觉得很受用哈。有些东西我讲不出来，可是我自己有一个想法在那里哈。比如说我第1个原则哈，我第1个原则是哈，我现在每个月交1000多块的健保费的，是嘛哈，每个月交1000多块健保费，我最大的原则是哈，我把它当功德捐出来。我希望哈，我一直到我离开了哈，我都不要用它。我就是当功德。我从来不想要回馈，不是回馈的，叫回本的哈。对，没有，我当功德我最好到我挂掉了我都不用健保费。好皮啦，对，这是我第1个心得哈。所以我觉得我还想做事哈，所以我觉得我必须让我自己的身心哈。心理保持一个，身体保持一个很好的状态哈。那个自己身体不好真是很沮丧，你知道吗？真的很难过，整天不能怎样，所以我还是觉得身体状况好，然后我觉得跟心理有关系啊，所以这个是我说不太清楚的一个感觉啦哈，就是没办法说清楚。刚才安科说了一堆按什么的，这个是那这是非常的务实的啦哈。前面那一张忘了说一下哈。这个是我的一个好朋友哈，很意外的哈认识他了。然后我后来的英文写作都跟他合作哈，然后他基本上不会中文，然后也不能讲不能看哈，
虽然他的太太是台湾人，可是呢就没办法，所以我就跟他英文沟通。可是他最大的好处是，他可以我们一起写文章的时候，他可以帮我补充很多理论上的东西，然后做英文上的修饰哦。我现在的英文单独要写一个文章，大概太吃力了哈，大概写不好哈，所以变成一个很难得的一个怎么讲工作伙伴嘛哈。这个是我们去印度哈，去印度的，然后这边是一个锡克教的那个司机啊，那个印度那个路超烂的超烂的，所以印度的所有的卡车不管是 Toyota 的啦，什么日产的，还有什么瑞典的车，全部没有用，全部在印度没办法，只能用他们自己的卡车改的那种游览车，那个叫 Tata， 哎呀，那个它是很大的钢铁公司啦。坐的那个车啊，只有那种车可以在印度上的马路上跑，没问题哈。所以这个是这个游览车的司机。然后这一位我觉得很意外去印度我以前不喜欢跟团的真的不喜欢。可是印度我真是一点把握都没有，跟团不晓得跟到哪里去，可是不跟团不知道会走到哪里去。所以好吧，我这次认了去参加一个团结果很意外还真不错，因为有这样一个导游一个导游，他是印度人，他是那个我们教吧，顶级那个教，所以他的整个教养非常好。那最特别是他学过中文，他在上海学过中文，那跟我讲的不错，所以他也跟我们讲介绍，然后对印度的认同感非常强，所以当我们批评印度的时候，他一定会用力解释，用力解释。然后其他人没兴趣，我老师很有兴趣，我就跟他巴拉一路问了很多，所以他不喜欢照相他一点都不。我们任何人要跟他合照，他都不要这一张是偷照的，好，那我想就是一种心情吧，分享我觉得我现在要的一种价值感嘛，就是一个比较成熟吧，熟男熟男各位都是亲熟男的，所以我觉得羡慕各位不如把我自己的怎么讲这个阶段的一些特点展现出来了然后我觉得不同的旅伴也很重要我其实很好的朋友学术界的朋友，我离开了以后还是朋友虽然我现在努力我要试着做一件事我努力把我教授的身份拿掉看看我还可以怎样，我发现还好还好，我现在不用人家叫我教授，我也不喜欢人家叫我教授，因为我现在也不回学校兼课了，所以没关系没关系，我现在不用教授我的名片没有教授可是我觉得还好那就是认识我这个人嘛好，那我想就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了如果各位还有什么要聊一聊的，就聊一聊吧好，谢谢